在皇宫里、寺庙还有四合院的门槛，您千万不要去踩，因为这个门槛呢，代表的是主人的肩膀，您既不能踩，也不能坐，只能是迈过去。这门槛啊，规矩也特别的多，男的是迈左腿，女的是迈右腿。门槛还有另外的一个意思，就是能挡着家里的这个财，别出去，外边的邪煞之气呢，是别进来。以前经常有人说，您家的门槛这么高，我哪敢过去啊？这是什么意思呢？以前的官越大，家里的门槛就越高，您过这个门槛的时候啊，得低头往下看，哎，正好是相当于给主人呢鞠了一个躬，问了一个好。以前说故宫的门槛啊是一尺五，现在呢是一尺，但是在故宫里边的门槛啊，有的是被锯了下来，是溥仪为了自己骑自行车方便，才把这个门槛都给锯了。后来好多人都说他这一锯啊是不要紧，就把整个大清的江山给锯没了。您觉得大家说的对吗？我们评论区里边来留言吧。